这个穿着一身红衣红鞋，有着小胖手大粗脚，再拿着帕子绣花的人，一出手就绣瞎了这群人的眼睛，顺便还把人80万两标银给绣走了。此人功夫身形很是不错，就是有点忒不讲究了，这大胡子也不知道刮一刮。平南王府得以宝物玉麒麟，每日重兵把守，巡逻不断，岂料还是被这个辣眼睛的绣花大盗盯上了。仓库门一开，总管傻眼了，这不就是近来上了热搜头条的那谁吗？总管一出手就知有没有。好吧，没有。王府总管不敌绣花大盗，被刺瞎双眼。绣花大盗影响甚广，六扇门总捕头老金很是愁闷。老金跟老和尚说，此案甚是难办，放眼天下恐怕只有一人，司空阿星，瞧把我们小智下巴都惊掉了。老金跟老和尚用激将法，成功激得小智主动接下这个案子，毕竟我们小智可是武侠版福尔摩斯。老金提供了绣花大盗的作品，专业的事儿交给专业的人办。小智先去了神针山庄，神针薛家针法果然名不虚传。乔姑娘这神神叨叨的手势，估摸着应该是师承东方不败，同时她还是小智的暧昧对象，刚一见面就想咬小智的耳朵，估计是太久没吃肉馋了吧。这姑娘我们就叫她猫耳朵吧。猫耳朵分析出这块手帕的料子出自瑞福祥，这不是桃儿和钱大爷做大褂的那家吗？姑娘的奶奶分析出绣帕子的是个女人。猫耳朵姑娘为了看住小智，半道上等着小智，赖着小智一起去了京城。两人来到瑞福祥，得到线索，有一人很有嫌疑，又遇到了特地来偶遇的老朋友，天下第一神偷阿星。可能是太久没见面了，小智宝贝的把阿星抱了起来。阿星跟小智讨要那块绣了花的红手帕，小智自然不肯，二人打赌，看谁能最终拿到手帕。入夜，阿星前来偷取手帕，可是偷走的是块赝品。接着又是跟小智一番比试，阿星不敌，只能装作抽筋的样子耍赖获胜。小智来到道观拜访王府总管，这个漂亮道姑是总管的妹妹，因为她长着一张有故事的脸，所以成功的被小智怀疑了。猫耳朵跟踪阿星也到了道观，发现那方手帕被放在神龛底下。小智发现道姑穿了双红鞋子，小智觉得好看，想要看看，被道姑这个小辣椒一个飞镖扔出，道姑就这样飞走了。小智猜测红鞋子不是一个人，应该是一个组织。不得不说，小智真相了，这个白发苍苍的老头就是统管三教九流的蛇王，在这京城里面没有蛇王办不到的事情。小智决定夜探王府，先跟蛇王买了份王府攻略。小智成功潜入平南王府，不料半路杀出个程咬金，这个穿着一身白衣觉得自己很帅的人，使出一记流星赶月，把小智逼得节节败退。此人竟是六扇门的总捕头老金。老金武功突飞猛进，小智感到甚是疑惑。老金带小智来到王府密室，小智发觉箱子上有2个气孔，推断出绣花大盗是坐箱子里进到王府去的。小智想让蛇王帮忙约见红鞋子的老大公孙大娘，蛇王答应帮忙。夜里，小智到了约定地点，此时走来一个卖糖炒栗子、白发苍苍的老婆婆。正在小智要吃这个栗子时，被赶来的老金拦下了。瞧瞧大娘这一手飞镖，不是糖炒栗子使的，有如天女散花。老金说糖炒栗子里面有敌敌畏，不让小智吃。小智去蛇王家里找蛇王，发现地上的黄豆被踩碎，蛇王已然遭遇不测。同时蛇王手下说猫耳朵不见了，跟着线索，小智找到一处宅院，里面无人，却有猫耳朵的衣服，床上有一盒子，小智正待打开，被老金拦下。瞧瞧老金这浮夸的演技，他也觉得自己累了，便睡下了。小智跟着鸽子到了红鞋子基地，红鞋子3个小姐妹正在分享最近美妆风潮，小智不请自来，大喇喇一屁股坐在了主位上。小智想邀请几位姑娘一起去酒吧喝酒，几位姑娘嫌小智坐姿不雅，于是想要改小智的毛病，但是小智1对3还是打赢了。公孙大娘姗姗来迟，小智想邀请公孙大娘一起去花厅喝茶，大娘说她最近皮痒痒了，让小智揍她2顿才肯去。虽然是这种找打的要求，小智无奈也只能答应了。首先是第一场，公孙
大娘真是个妙人，挨打之前还要 cosplay 一下。只见公孙大娘先行开场，大娘先是使出一招孤射仙人，小智还以烈火腾云，大娘再是一记月满长空，小智施展雨燕掠波，大娘紧跟其后，再接着使出一招鸿雁双飞，大娘不敌小智，于是想把小智一口吞掉。瞧这血盆大口，把小智吓得。接下来是第二场，以鸣锣声为号，50声之内如果没有追到公孙大娘，便算输了。这个大胡子一直在敲，但是我们小智是谁？自然洞察入微，抓住了这个易了容的大娘，一口红色箱子迎面而来。原来是小智带了厚礼来送给老金这个老伙计。老金感激小智成功捕获绣花大盗，要给小智说好的报酬。小智君子的先推辞了。公孙大娘在箱子里醒来，看到面前的蛇大娘很开心。老金想请公孙大娘喝洋酒，但大娘揭穿了老金的真面目，原来老金才是真正的绣花大盗，他到处冒充红鞋子的人作案。因为公孙大娘的底细无人知道，所以他可以毫无顾忌的嫁祸给公孙大娘。老金抓了蛇王的徒子徒孙，要挟蛇王诱骗小智，让小智把注意力全部都放在了公孙大娘身上。瞅瞅老金这猖狂的嘴脸，可是小智突然出现，老金不知道自己哪里露了破绽出来。小智告诉老金，阿星被逼跟他讨要手帕，能逼贼做事的人只能是官府的捕快，而且老金剑术精进太快，属实不同寻常。再者，箱子上那么大的洞，老金这个资深捕快竟然都没有发现。而老金最大的漏洞就是在天黑之前杀了蛇王，嫁祸给约了蛇王3更天见面的公孙大娘。老金的演技过于浮夸，也加重了小智对他的怀疑。老金说有敌敌畏的例子，小智也证实了没有毒。原来公孙大娘就是薛冰，薛冰发现了老金的秘密，绣花大盗看似在绣花，实则是在拆线。老金恼羞成怒，打算灭口，门开了，进来的却是红鞋子姐妹以及受害者。原来早在比武的时候，公孙大娘就提示过小智她的真实身份是谁了。红鞋子组织之所以被盯上，是因为内部出了奸细，这个傻女人为了包养老金，私做假账欺骗组织，眼见事情败露，她着急了。老金着急送她去见了阎王，瞧瞧老金这手法，干净利落，甚是狠毒呀。老金还想做最后的挣扎，要求再跟小智比一场，如果他输了就听凭小智的发落，如果他赢了让小智放他归隐江湖。老金主动帮小智解惑，小智也实在是想不通为什么老金的功夫会如此突飞猛进。密室里面，总管在玉麒麟下面的抽屉里找到一本书，这本书叫《易水歌》，是一本十分珍贵的剑谱，是千百年来剑客的梦想。没想到被老金习得了。小智已然猜到玉麒麟的秘密没那么简单，但依然答应了老金的赌约。老金对自己有着绝对的自信，真为小智捏一把汗呀。老金用他的剑出击，小智用他的针还击。只见老金率先出剑，一招有凤来仪使出，小智一招高山流水避了开来，老金接着一招白虹贯日，小智还以苍松迎客。接着老金使出一招天外飞仙，小智一个旱地拔葱平地而起，二人缠斗战况甚是激烈。小智2支绣花针急射而出，金捕头 game over 了。影片的最后，一股恋爱的酸臭味扑面而来。感谢您的观看，欢迎大家留言讨论，我们下期不见不散。